大家好，我是曲哥。7月份即将召开这个重磅会议里税收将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议题，主要涉及到的就是消费税。消费税改革的背后原因很简单，地方政府缺钱了，需要拓展收入来源。我们现行的财税体系是在1994年逐步确定的分税制，制定了不同的税种和归属，有的税收归中央，有的归地方政府，还有的中央跟地方共享，其中消费税是完全归中央的。但这次改革后，这个局面可能会发生变化，具体如何改革呢？后续再详细说明。在以前，地方财政收入的主要来源就是房地产，既包括税收，也包含了土地出让金。如今土地财政的收入不再那么充足了，就需要寻找新的收入来源，这就推动了新一轮的税收改革。这次税改相对复杂，需要在各方利益之间找到一个微妙的平衡关系。如果给地方的钱太少了，改革效果非常有限；如果给的太多了，又可能引发新的问题。地方政府拿到钱后，不能只是坐享其成，必须通过这笔钱促进新的行动，而中央也不能分太多的资金出来，以免重回1988、1989年中央财政拮据到向地方政府借钱的一个困境。全国性的事务仍需要中央来进行主导。从税收的角度来看，确保基本收入的稳定是关键。根据2023年的数据，我国前4大税种分别是增值税、企业所得税、消费税和个人所得税。目前只有消费税尚未实现中央跟地方共享，中央只需下放一小部分消费税的收入，对地方来说就是绝对的增量。而消费税在整体税收当中仅占8%左右，对中央的冲击不大，因此改革势在必行。具体怎么操作呢？记住2个词：后移和下滑。下滑指的是原来全部归中央的消费税，现在可能按照一定比例由中央跟地方共享，或者部分税目完全归地方，这个很好理解，不再赘述。重点在于后移。即消费税的征收环节从生产环节移到批发或者零售环节。举个例子茅台出厂价为1169元，目前消费税在生产环节就进行了征收，大约是124元。如果消费税后移到消费端，经销商批发价为2200元，那么消费税253元。未来这部分钱将由中央跟地方共享。如果经销商在荷兰，那这些税收就归荷兰所有，因此消费大省将从消费税改革中受益更多。各地的消费行为会增加地方的财政收入，从而改变地方政府的思想观念，从重生产转为重消费。谁能扩大这个内需，谁就有更好的收入来源。当然你可能已经发现了，原来消费税是129元，现在涨到了253元，这些钱最终是由消费者来承担。那么消费税改革后，消费品的价格一定会上涨吗？这需要看具体情况进行具体分析主要看商品的竞争力。举个简单的例子，香烟的价格不会降，因为香烟难以替代，但酒类则不同。如果不喝茅台，我们可以选择喝二锅头嘛。在这种情况下，从厂商到经销商都可以通过降价来刺激消费。目前我国的消费税主要针对奢侈品和资源品，比如烟酒、汽油等。未来消费税的税收范围扩大是必然趋势，否则只靠奢侈品和资源品税收不仅覆盖范围有限，而且价值观也不适宜随着税目的扩展，税率可能会降低，但由于消费税涉及面广、影响大，真正落地可能需要较长时间。同时最近央行也对国债进行了调整，宣布将根据需要进行临时的正回购和逆回购操作。这一消息十分重要，传递了2个关键信息。首先，央行对市场的管控能力依然非常强大，利率和汇率都在其掌控之中。其次，我们的货币政策在经历从数量型向价格型的转变。过去大家比较关注的降准备金，现在则需要关注隔夜逆回购和国债收益率。在央行的这一操作中，有2个关键信息需要解读。首先是重新启动暂停了10年的正回购操作。每当央行
公布政策利率时，逆回购经常被提及，因此大家比较熟悉。逆回购是央行购买国债释放流动性，而正回购则是央行通过抵押债券的形式回笼资金。央行上一次使用正回购是在2014年10月，重启这一操作表明央行希望重新掌控流动性的主动权。那么为什么在降息周期内央行要主动回笼流动性呢？这与上周央行借债计划类似。当前金融体系中资金充裕，因为大家不买房、不投资、不消费，资金流动性过剩，迫使金融机构购买债券以增加收益。然而30年期的国债收益率已达历史新高，类似于硅谷银行倒闭的风险在中国市场若隐若现。央行多次喊话市场反应平淡，只能通过回收流动性来进行调控。当市场上的资金不再充裕，购买债券的人的意愿自然会减少。正回购重回历史舞台后，新的问题出现了：央行愿意回收流动性，大家是否愿意配合？与其将资金投入收益率2.5%的国债，是否更愿意交给央行？这涉及到政府的第二个关键点，央行收窄了利率走廊的宽度。通过利率走廊控制市场利率波动的机制在2015年左右形成。当前利率走廊的上限为 2.8%， 下限为 0.35%， 中枢利率为7天期逆回购利率 1.8% 左右。利率走廊的作用可以理解为金融机构借钱的最高成本和存钱的最低利息。原本宽度过大的利率走廊对市场调节作用非常有限，比如下限仅为 0.35%， 金融机构更愿意购买国债。如今央行重塑了利率走廊的上限跟下限，调整后宽度仅为70个基点，下限为 1.6%。 相比之下，30年期的国债收益率 2.5% 将不再有吸引力，金融机构宁愿放资金存放央行。由此可见，央行的操作对债务市场构成利空，同时也为上周的借债行动助攻。根据周五的消息，央行此次借债为信用借债，不抵押任何资产和资金，依靠自身的信用借贷。这样一来，金融机构将面临流动性紧张的问题。但现在政策利率上限为 2.3%， 即便缺钱向央行借贷成本也不高，且无数量限制。当金融机构不再担忧流动性，央行借债的意图便能实现，国债收益率的走势也会在央行的掌控之中。因此上周央行借债消息发布后，长期国债止涨，利率被控制住了。随着中美利差的缩小，人民币汇率压力减轻，近期人民币汇率小幅升值到 7.28， 所以千万不要低估央行的手段，央行的决策总能发挥作用。好了，本期的节目到此为止，我是趣哥，我们下期再见，拜拜。